走进量饭店，人潮群涌向烤肉用品区，而且还有人特别列出清单，拿出手机按按计算机，精打细算，准备一次买齐。因为民众说现在买最划算。公司晚上有烤肉活动，对，他就是要把所有的材料都备齐。 为了迎战中秋节，各家量饭店通通祭出优惠，有的主打烤肉酱买一送一，也就是最低五折优惠。还有另一家店，不管是买烤肉酱还是木炭，满1000元就送3万点红利点数。另一家连锁量饭店卖的是进口商品，特别针对牛肉推出满千抵百限抵活动。业者说，中秋节快到了，不仅备货多一倍，就他们观察，假日来购买的人潮更是多了3倍。我们去年在美国牛肉的 这一项商品上，我们将近卖了50吨，我们进货的部分大概会比去年将近增加50%左右。有民众一次推着一大篮推车，里头装着满满肉品和蔬果，说虽然是特别为了活动而来选购，不过品质也是考量之一。家里差不多10个吧。哇，那么多！哎，哦，那要买很多喽。哎。 我还会再来一次。中秋扫货扫进量饭店，业者早就拟好促销活动，增加备货。虽然民众算盘算得精准，但也特别注重品质，质和量全都想一把照。记者龚宇德、廖永斌、王世涵台中云林报道。